笨蛋，笨蛋，小猴子真笨。看我的吧，别吹了，用它能搞定。再大一点，再大一点，快停下，不能再大了。救命啊，救命啊，小猴子快救救我吧，救命呀、啊、是是，真讨厌。哎呀妈呀，吓死我了。小兔子你看，这全是我的氦气球，给我一个吧。给，再给我一个。好吧，再给你一个。我怎么飞起来了？小猴子救我。别害怕，看我的，要用这个。痛死我了。妈妈，小猴子你干什么？为什么打坏我孩子的气球？不是这样的，你误会我了。孩子救救妈妈。借我一个气球吧，我妈妈飞到天上去了，我要把她救下来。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我的气球被谁偷走了？是谁？别让我逮住你。再来一个。妈妈，我来救你了。终于抓到你了。放了我吧，我要去救妈妈。再撒谎就把你卖了。